哎，下一位演员可厉害喽！哎呦喂，这一位能量高、人气高，什么都特别高，她是我们的脱口秀女侠嘻哈。嘻哈遇到任何不公平的事儿都会挺身而出，包括上一次嘻哈也是路见不平嘛，完了他就摔倒了骨折了。真的是因为他啊，这个脱口秀里讲的这个内容，直接改变了空姐行业一些不合理的穿搭。哎，就是让空姐们脱掉了高跟鞋，换上了平底鞋，能够工作更安全、更舒适一些。哇，真的是很棒啊！接下来有请凭一己之力让空姐更舒适的嘻哈。开心啊！今天刚好又讲到这个主题啊，让我们说硬气一点，不要客气啊。一直以来，大家可能在荧幕上啊、生活当中，我的各种社交平台上了解到，我确实是一个很硬气的人啊。但说句实话，真的就像大宅说的一样，其实上节目已经收敛了很多。以前其实我更硬气，之前我拍婚纱照的时候，你不要吃惊，不要觉得啊结婚啦。我都离啦，但可以跟大家讲讲那个拍婚纱照的那个故事啊。当时我们去谈那个拍婚纱照的时候，就要选套餐啊。那个销售就疯狂的推荐非常昂贵的，就最顶格的那个套餐。但你知道，我呢，我就主打一个内核稳定，死猪不怕野猪烫。所以我就选择了一个中间的一个价位的，但选择了之后，婚纱店就开始装怪了。到那个时间，那天我去的时候，化妆师一看到我一进门，他就开始说：“天哪，你是短头发，你短头发我怎么做造型？”我说：“那就不要做嘛，现在就开始在那等着嘛，等我头发长长了再做。”我就盯着他噻，对吧？短头发为什么不能做到啊？后来他被我这样怼了，他就不说话了，人就很不开心，就开始弄，然后化妆的时候又开始了，说我内双，说哎呀你一个眼睛大一个眼睛小，怎么了？我说你不要说话了，你再说话老子就开枪了，真的发癫嘛我就。而且中间的时候，那个化妆师跟那个销售经理啊，一直就仗着自己的店大就欺负我啊，就一直找茬。就因为我没有选择他们推荐那个套餐，但是我当时确实一直提醒自己啊，今天是自己幸福的日子啊，不要跟他生气，照出来不好看了，开玩笑就带过了。但是后来真的是忍无可忍了。为什么忍无可忍？是因为他给我化妆的时候，最后化到我鼻子这个地方，他说我鼻子塌。这个就算了，他打了个比喻，他说你像个狮子狗。我当时坐在那个位置上，我气得咬牙切齿，我说你说狮子狗咬人是像狗这么疼，还是像狮子咬人这么疼啊？反正我从坐下来不到半个小时，真的朋友们，我受到了我20多年来从来没有遇到过的相貌攻击和人身攻击，仅仅就是因为我没有选择他们推荐的那个更贵的套餐，我就没有想明白，我觉得哪怕我没有选择最贵的那个套餐，我也应该要得到我这个套餐应得的服务，对不对？但最后化妆师还是不情不愿的画完了，但是那天也不能换，就各种东西，反正就影响了我的心情。最后拍的照片也非常的不好看，我最后选都不想选照片了。于是结婚当天迎宾的照片是这张，我毫不夸，真的是这张照片，因为拍的婚纱照太丑了，你们可以想象有多丑，丑到我到现在都离婚了，还在生婚纱照的气。真的，但是好在当天我婚礼当天的那个摄影师，就大家可能没有结过婚的没有经验，跟大家说一下是2套啊。婚礼当天还要找一个摄影师来，但是好在那天我婚礼当天的摄影师拍的非常的好看，弥补了我的遗憾，所以当天我就非常感谢他。后来我还跟他讲，我说为了你，我甚至愿意多结几次婚，拍的太好看了，你看吧，话不要乱说，真的是。但是我还回去搜了一下给我拍婚纱照的那家摄影店，还在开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比我婚姻还长久。但我当时下定决心，我说不管你开多久，以后我哪次结婚我都不找你。前段时间我也是因为大家知道，前段时间大家都回家过年，然后就回家会见到很多朋友，然后有一个朋友就属于嘴很贱那种，看到我就开始说：“哦哟，嘻哈红了哟，都戴好表啦。”
我确实说句实话，那个表是我很多年前买的。咱也不说我以前也是优秀员工，也是为民航事业奉献过青春的人，我还没有能力给自己买点好东西了。但大过年的，我出于礼貌，我想着就不要去怼过去怼过来嘛。我说，哎呀，几年前就买的东西了，怎么？他就不依不饶，几年前买的呀，什么时候买的呀？多少钱？几年前买的，几年前买的。我说去年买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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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年买的。去年买的，但我也知道很多人不是像我这个样子，受了气当场就可以发。我也知道，因为我身边也会有这样的人。我有一个阿姨，其实跟我感情非常好。我知道的是，她的老公欺负她，她是直到自己60岁的时候才鼓起勇气离婚。但好在后来也找到了一个很好的伴侣。去年我节目录制完去看望阿姨，我说：“哎呀，阿姨你现在好了，现在这叔叔对你太好了，你现在终于找到一个硬气的叔叔，哎，你们可以相互照顾了。”那个叔叔说：“哎呀，妹妹。”我也不硬气，叔叔我呀也有故事。我说我听一下，他跟我讲，他说叔叔就跟我说，他之前被他的前妻骗钱，然后还被他前妻的弟弟殴打，然后他受不了，他就提出我要离婚。而前妻就说好啊，你净身出户。大家听到这4个字，净身出户。最过分的不是要求他是把身外的钱净掉，身上的衣服也要留下来。那天叔叔跟我讲，他在楼道上站了非常久，最后是怎么回事呢？他跟我说的是，他是把家门口的那副对联扯下来，去的物业找人帮忙。前面一条啊，他跟我说他现在都记得清楚，前面一条人顺家和万事兴，后面一条平安如意千日好。现在读起来还会飘嘛，他害怕被认出来，他脸上就把那个福拿过来说福到啦。但说到这个地方，叔叔脸上还是洋溢着苦尽甘来的幸福，跟我说：“但不管怎么样啊，嘻哈，虽然经历这么多的波折，但是我遇到你的阿姨真的很幸福，并一开始她什么都不图我的。”我说：“你身上从上到下就一副对联，但图你什么？图你喜庆。”对吧？我这种性格就是这样。那一般情况下的话，我真的就是如果生气或者有什么情绪的话，当场就会发。但是有些时候还是很为难，也不是什么情况都这样，就是看电影的时候就不行。你气得不行的时候，你就不可能把那个演员抓出来打，对不对？我跟大家说，当年我看《年会不能停》的时候，老子气的真的是，我看到那个白客演的马杰，那个工作压力大，那么怂的那个样子，然后被那个同事针对排挤的各个原因啊，在那个地方要跳楼的时候，我气惨了。说句实话，真的太气了。你跳什么楼呢？你把他们推下去啊！真的，你不要去跳楼，真的，任何情况大家都不要这样。我当时就是觉得白客呀，他就是没有我和大宅这样的同事。要是我跟大宅在那个年会不能停的话，就不可能发生这样的事儿，对吧？如果是大宅白客在那儿不行了，受委屈，大家说，哎，那个谁啊，有事儿哦，你别跳啊，你下来我跟你说2句，救命！就这种。如果在真实生活中看到会有这样的同事要跳楼的时候，我一定会死死的抱住他。跳不得，不能跳，跳了他们全部都笑。他们就等着这一天，对吧？人死了就上天了，要上天你找姐呀，姐姐是个空姐。解决情绪问题的办法有很多，说了这么多呢，其实我主要想表达的是啊，年会不能停。如果要拍下一部的时候，导演其实可以考虑一下我和大宅。对吧？我要是在真的，你们想一下，白客根本没有机会跳楼，对吧？哪怕他在飞机上大喊一声“我太难了”，我这个时候就会立刻出现在他的面前，给他一瓶安慕希整颗蓝莓酸奶，懂的。然后就非常专业的在面前说：“再难你也没有安慕希整颗蓝莓酸奶难。”甄选整颗长白山蓝莓，一口下去，好好到什么难都不难了。蓝莓，蓝莓，你很难再没了。但最后我真的很想说啊，不管遇到什么，不管有多难，大家在今后的生活当中，我希望大家都记住啊，所有人都记住。还有就是白客你也记住啊，以及千千万万个在职场上的马杰也记住啊，以后不管遇到任何事情，冤枉你们的事情，说不过去的事情。大家不管怎么样，都不要试图用死去证明自己的清白。你们要记住一句话：冤枉你的人，比任何一个人都希望你们不好过。咱们就得硬气一点，活下去。对于污蔑，不要客气。实在压力太大，也不要去跳楼，你可以去做跳楼机。你要是还不能释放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开飞机带你们飞。真的，朋友们。
等你飞到了嫔妃高度往下看的话，你们就会看到这片大地广袤无垠，那些冤枉你的只言片语，根本不可能定义我们的世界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嘻哈。厉害，我哈，嘻嘻哈哈。去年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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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年的。你们能看一下这照片没看清楚，还想再看一下。您开那是您在开飞机吗？对。然后我旁边的是我的师傅，当时他放手了，我在飞程序，然后就是我一个人飞完的。哦呦，好羡慕你啊！就是本身这事儿你想了你就去做了，你就之前就想有飞行梦。之前也是，然后后来是因为下了节目之后，可能遇到一些事情，大家想转移一下自己的注意力，不太想就是地上的事儿不想管了，不想在里了，我要天上看看了，对，是不是？哇，太棒了！你别说啊，大老师做这个动作感觉突然好自由，真的是，而且就是很自由。然后因为你的腋下打开了之后，你的这个淋巴全部就是疏通了。上飞机，哎，你就什么都不用想了，那种感觉看的都跟别人平时不一样，爽吗？爽！我给你开个，来，打开，哦，可以，说通了，真的，感谢大师，收了神通吧啊！我现在近视眼都好了。嘻哈就是女侠，在我心里一直就是这样。我今天这个主题，我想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为什么老觉得一件事情不骂回去就叫窝囊？不是这个意思。对，是重点是在于怎么消化于别人对咱们那种负面情绪，对不对？如果不觉得这件事怎么样，也就不会怎么样。但是我觉得骂回去也并不会解决这个问题啊。咱们还是要多看一些非常美好。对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嘻哈。感谢嘻哈，真的是有血有肉啊！他永远都是最真实的分享自己最真实的感受，哎，这也是我们非常非常的爱他的原因。那可不嘛。爱情。